那在影片开始前呢，还没订阅的记得按订阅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才可以知道什么时候上新片跟什么时候直播哦。大家好，我是花枝丸，好久没有出这个排哨系列了，因为很久没更新了。那其实官方已经有暗示写一封信说要出这个扫荡的系统了，不过呢，我是觉得出的有点太慢的啦，导致于很多玩家因为时间问题呢，纷纷退坑。那现在玩的人也没有之前那么多了。不过呢，刚刚呢，官方释出公告，这个月岛营呢复刻池活动登场了。那基本上这个月岛营呢，我认为如果你没有月岛的必抽啦，你如果是没有月岛营的玩家，你一定要抽这一池，而且一定要把它保出来啊！不管你是玩什么阵容体系，它都是非常重要的蓝王手，而且是无可取代的。所以呢，月岛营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一定要抽一只。那如果你已经有他的呢，你就要去考虑到你有没有钱要开高共鸣，因为他都要出扫荡系统了，那也就代表着新角色要出了嘛。那我猜啦，应该就天童了啦。下一只如果天童出的话，那就有点尴尬了。那也不知道他会不会在这6天里面出。所以呢，要抽的人，我会建议你把他，你等到最后一天再抽吧。我建议你们等到最后一天再抽。那最好的话呢，因为他最后一天抽的话，比较不会怕天童突然在这7天里面突然冒出来啊，那到时候来个出其不意，你人就没了。那你因为抽这个话还可以搭配这个转盘，所以刚好搭配到活动，所以整体来讲呢，我都觉得抽这一池呢完全不亏，就看你有没有补星星了。那如果你是要等天童的，你的资源只够抽天童的话，那你必须建立在一个条件，就是你已经有去抽我们的百鸟折的白布，你必须有抽白布。有抽三星准能的人，你再来抽这个。如果啊，你只有抽这个，再有这个，然后你要抽天童的话，那你这一池你可以先 pass 掉。如果你们要开高共鸣的月岛，你就先 pass 掉这一池。我会比较建议呢，就是乖乖的等到天童出，然后抽四级半。不过三星真的有点烂啊，所以我觉得天童出来呢，这整体阵容也不会到太强。我说实话，因为三星这个角色，我的评价是很低的，我对他评价是很低的。那天童出完，我反而觉得拿天童跟牛岛来做一个两只角色的单核就够了，然后阵容一样摆屋檐。所以推荐之下呢，如果你是三星准能跟这个白布都有抽的，那我才会建议这一池你不抽，你可以 pass，不然一律通通建议要抽月岛，因为月岛实在是太香了，这角色那个开服出，然后就没有再出过了。终于出一次，而且这一次还刚好搭配到这个转盘的活动。就是这个福利转盘的活动，所以我认为呢是应该要抽的。那这个限时礼包这次也更新了，那我稍微看了一下，活力礼包一坨屎，那成长助力呢 CP 值很低，这三包成长助力 CP 值都超低，那唯一有 CP 值的只有周末小确幸这两包而已，其他的 CP 值呢我都觉得爆肝低的，那这两包稍微好一些，这两包可以考虑，那其他的话呢我都不推荐。目前为止呢，这次的改版应该也就是一个月岛池而已吧。那就看大家有没有多余的。如果你是要真的要抽百鸟折的啦，你就乖乖等天童啦。那如果没有抽百鸟折的，月岛营，请你乖乖往上抽。月岛营很重要，真的很重要，基本上是必备一只的。我目前呢往上升的角色只有牛岛萝莉到6星，那我第二只要升的是月岛，因为这角色无可替代嘛。那我又自己是玩屋野阵的。所以我自己会把月岛营弄到6星，这是我第二只会六星的，那就给大家一个小参考就到这边啦，这集比较短，因为没什么重点好讲的，等下一次大更新我们再做介绍吧。那我们稍微说明一下，我们的这个社团目前缺2个人，那这是审核制的，而我们社团的审核很简单以我的等级为限制，减2等就是我们的审核条件。我是48等嘛。所以呢，我们的社团的审核机制呢，就会是46等，我的等级减2等，因为我个人是没有再买体力的，我只有免费2次拿完，所以如果你有心要加入我们社团的呢，你可以一定能追上我的等级，因为我是从头到尾都没买的，所以这个完全考验你自己的定力啊。然后你要来的话呢，就早点来，早点加吧，因为这个东西呢，很快就满了，上次影片是一出完，然后马上就满了。那如果社团你想要活人社团的话，我们这边都是活人啊，没有死人。那基本上捐献都是捐满的。那基本上大家都是一律紫色碎片的金元，那互相送，基本上都送得满。那有人比较恶心呢，想要弄3口中的也可以啊，如果有人愿意给你的话。那其他部分豪强赛这个我们也都打得满，这个基本上没有人是打不满的，随便打都会满。
那福利的话呢，也都会相对应的，因为对应紫色的话，所以会给的比较多。所以我会建议呢，如果你是活人，而且高活药的人，可以来往这边是没有关系的。那要追等级，记得追。那好友的话呢，我刚刚稍微清了一下琉璃人口，这两天没上线了，有11个位置。啊，也欢迎大家来加我好友，来增加这个友好币的送啊，就是送这个友好币。哦，我暂时呢会开启这个隐私设定。那等到呢你们发现不能加的时候，代表我关起来了，代表已经满了。先抢先赢，就这样啦。那这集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观看哦，拜拜。